新讯息，美国已对伊朗发动网络战，伊朗连出大事，中东诡谲多变。上周安倍充当调停人访问伊朗期间，日本的邮轮就在伊朗外海遭鱼雷袭击，美国说这是伊朗干的，报复我们制裁。伊朗说，这是你美国自导自演，我这里还接待驻日本首相，那边就去炸日本邮轮，我疯了吗？到了昨天，中东又生事端，一架美国 2Q4 全球鹰军用无人侦察机从阿联酋空军基地出发，穿过霍尔木兹海峡，沿驻伊朗南部抵近侦察。一开始侦察任务很顺利，当无人机完成侦察要原路返航时，被伊朗革命卫队立刻发射两枚地对空导弹将其击落。击落美国无人机后，伊朗方面马上宣布，一架美国间谍无人机在侵入伊朗领空时被无情击落。但第一时间，美国中央司令部表示，没有任何美国飞机在伊朗领空被击落，说伊朗击落美国飞机纯属谣言。然而这个谣言很快被特朗普自己证实。晚上10:15，特朗普亲发推特说，伊朗犯了一个巨大错误。这条语气强烈的推特一发出来，全世界都觉得美国要出手了。不说全面战争吧，至少美国部署在波斯湾，部署在沙特、阿联酋这些地方的飞机导弹，会对伊朗的军事设施进行一番轰炸。毕竟这回是伊朗先动的手，实锤了。就在特朗普宣称伊朗犯了个巨大错误后10几分钟，人在纽约的伊朗驻联合国大使拉瓦文奇 Majid Chakravank 立刻面对媒体解释，伊朗击落美国无人机完全合理合法，因为美国无人机在伊朗领空内对伊朗进行目标明确的间谍活动，这是公然违反国际法的。伊朗击落美国无人机捍卫国家主权更符合国际法。而在美国那边，白宫内部也确实正紧急研拟一份对伊朗的报复计划。根据纽约时报转述白宫的一名高阶官员的话说，我们已经准备好对伊朗境内的少数特定目标进行打击，特朗普总统也已经批准了该攻击行动。紧张形势快速升高，眼看驻美国导弹已经锁定伊朗境内的军事目标了，但突然又一个命令传来，停止攻击，停止报复。特朗普软了。虽然特朗普在推特上怒吼伊朗犯了一个巨大错误，但在关键时刻他取消了攻击命令，让美国所有驻波斯湾部队按兵不动。而此时特朗普正接见来华盛顿访问的老朋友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因为发生了伊朗这件事，所有的媒体焦点都挪到了伊朗身上，完全没加拿大什么事。下面这段视讯我们可以先看看特朗普的原话。视讯里可以看出，特朗普完全没有发推特时那么愤怒，相反的他表现出一种极力想淡化此次攻击事件的态度，这完全不像过去总飞扬跋扈到处搞事唯恐天下不乱的特朗普。特朗普怎么了？特朗普反复在强调，这是某个人的错误，而不是伊朗的错误。什么叫这是某个人的错误呢？来解释一下，伊朗内部目前对美态度依然处于分裂状态。国内的强硬鹰派主张和美国干了，美国都是纸老虎。而另一派鸽派则主张别把事情搞大，我们还是用外交手段解决，我们保持克制。
同时和欧盟和中国和俄罗斯一起给美国压力。毕竟是美国毁约在先，我们占有国际舆论和道德制高点。而特朗普不断重复攻击事件是某个人的错误，指的就是伊朗那批鹰派人物故意击落美国无人机，他们想挑事，想让局势全面升级。一旦美伊开战，那鹰派就会迅速掌权，将伊朗政府内的鸽派人物赶走。特朗普在讲话中没有指名道姓地点出那个伊朗大鹰派的名字，但其实很多人都知道，那人就是伊斯兰革命卫队总司令萨塞米 General Hossein Salami， 正是这人下令部队发射导弹摧毁美国无人机。在击毁美国无人机后，总司令萨塞米发表讲话称，伊朗的边境就是伊朗的红线。当然现在双方各执一词，美国说无人机没在伊朗领空范围，伊朗说无人机完全入侵伊朗领空，但这都不是重点。重点是特朗普真的软了吗？一贯强硬的特朗普为什么突然表现得那么怂，取消了原本的报复行动，还居然主动帮伊朗找台阶下，说这不是伊朗的错误，而是伊朗某些人的错误。特朗普有意放过伊朗了吗？其实关于这一点，之前讲伊朗的文章里就有提过，我的看法并没有变，这里再详细说说。特朗普的对伊政策有个底线，就是他要彻底摧毁伊朗的核能力，但又不能和伊朗爆发全面战争。一，不和伊朗爆发全面战争。现在是2019年6月，还有一年多，2020总统大选就选了。特朗普已经在上周正式开启了他的连任之路。基于美国国内目前的反战情绪，绝大多数美国人都不愿意再陷入那种无谓的战争了。所以对于想要连任的特朗普来说，一旦和伊朗爆发全面战争，那他在国内也不要选了，选举直接完了。二，必须完全摧毁伊朗的核能力。很多朋友不理解，当年伊朗核协议那么好，那么多世界大国花了好几年的时间终于说服伊朗放弃核武研究，为什么特朗普上台就毫不犹豫地撕毁这协议了呢？特朗普是有多恨伊朗核协议？这里我们要知道，对于那份伊朗核协议，恨的不是特朗普，而是另一个国家。这国家可谓是气急败坏，绝不承认核协议的那个国家就是以色列。以色列恨奥巴马，恨奥巴马这种理想主义者撮合搞什么伊朗核协议，完全置以色列的安全于不顾，等于是把犹太人的命放在火上烤。以色列对伊朗充满了永不磨灭的敌意，他们连伊朗身上的一根毛都不信，更别说信任伊朗会彻底放弃核武器了。以色列坚信伊朗签署无核化协议目的就是先拯救经济，等经济拯救回来了，国家发展起来了，伊朗就会毫不犹豫地秘密重启核武器。而伊朗一旦拥有核武器，第一个扔的就是以色列，到时候国际社会想要再阻止伊朗可就晚了。所以在以色列看来，奥巴马就是个无知的混蛋。那时候眼看住多年的制裁已经快打死伊朗了，伊朗已经在地上苟延残喘了，可你奥巴马居然拉住中欧俄等国冲到伊朗身边，扶起伊朗为他治病疗伤，嘘寒问暖地问他有没有事。你说此情此景看在以色列人心里是何滋味？而最后当伊朗核协议
正式敲定后，美国逐步取消对伊制裁，世界各国纷纷给伊朗经济输血。伊朗从一个快被打死的人又重新爬了起来。你说以色列恨不恨？他恨死奥巴马了。以色列恨死奥巴马，却爱死特朗普。特朗普的诞生完全符合以色列国家利益。以色列最想要的就是像从前一样打死伊朗，彻底打死伊朗，重启对伊朗的全面制裁，让伊朗完蛋。在这点上，特朗普完美配合住以色列。他不仅撕毁了伊朗核协议，更将大使馆搬到耶路撒冷，还承认戈兰高地属于以色列。这种种动作都是过去美国总统所不敢做的，但特朗普敢做，因为他是以色列最亲最亲的朋友。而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在一个月前连任成功，上周他为了感谢以色列这个最亲最亲的朋友，将戈兰高地北部的一处犹太人定居点命名为了特朗普高地。特朗普是以色列最亲最亲的朋友，只要他在，以色列就可能拔掉伊朗这个最大的国家安全威胁。那特朗普所要做的事就是逼迫伊朗重启核研究。目前伊朗还在克制，尚未重启核研究，而一旦伊朗被逼得走投无路，真的重启核研究的话，那他也就等于失去了舆论正义。原本支援伊朗的国家都会反过来指责伊朗重启核武是个极度危险的做法，而到时候美国就会联合以色列和沙特对伊朗所有的核武研究设施进行精准打击。所以美国不是不打击伊朗，而是时机未到，美国尚未掌握道德制高点。美国如果昨天打击伊朗，理由就不充分。你无人机跑去侦察别人，别人把你打下来，你报复打击人家，那你显然不占理，国际舆论也不会支援你。而且更重要的一点是，如果昨天美国打击了伊朗，伊朗国内局势会迅速升高。伊朗国内的鹰派如总司令萨塞米之类的人物会迅速掌权，而鹰派人物一旦全面掌权，那伊朗就必然和美国极端对立了，双方会马上陷入一种准战争状态。这对于美国未来想要实施的对伊朗核设施的精准打击计划没有好处。用一句我们中国人的话来讲，叫小不忍则乱大谋。今天让伊朗白打一架无人机又怎么样？我放个软，不报复你，你国内鹰派奸计没法得逞，为的是以后我彻底摧毁你。所以美国昨天忍住了没有报复伊朗，看起来好像事情淡化了，平息了，但事实恰恰相反。伊朗问题刚刚才开始，以色列不相信任何协议，他们相信的就是一个经济萧条，被打趴在地的伊朗。毕竟一条拴住绳子的狗和一条奄奄一息的狗，让你选择的话，你肯定选那条奄奄一息的狗，因为没人知道那条拴住绳子的狗什么时候会把绳子咬断，反过来咬死你。